走进大门，右侧的门厅一下子就把我带到南洋的热风里，让我忘了自己就在南洋。客厅慵懒大气，整体色泽淡雅清爽。实木家具在米色系的环绕下保留了历史的沉淀，又显得没有那么厚重和压抑。百叶窗色彩明亮的装饰画，油绿的植物，棕白黑米色的主基调是南洋风的重要组成。穿过铁艺落地窗，就来到后院。左手边的石头墙让我忍不住抚摸。其实后院不大，却打理得非常齐整。咫尺之外就是海滩。右侧毗邻 Mercure 酒店的后院，这一方海湾似乎是槟城闹中取静的一方净土。一楼一个卧室，两面窗户，光线充足。走过实木铺就的楼梯，就到了2楼。有阳台的卧室，走出去，四周围也是静谧、美轮美奂的别墅群。2楼一共5个卧室，目测可以住10几个人。拉开窗帘，南亚热烈的阳光就照了进来，浅绿色的海映入眼帘。鸡蛋花树好像无处不在，包围着整个院落，让你感受到生机勃勃。
这里是丹绒无雅，一个冰岛东北部相对宁静的区域，也是我认为喜欢养宠物和喜欢安静且便利的人群的居住首选。因为年代久远，这座别墅还保留着这种铁焊工艺的楼梯设计。我每到一处这样的居所，都会特别珍惜这样带有岁月感的东西，无论是楼梯、地砖、浴池、马桶，还是这样的报警铃铛，所有的物件都传递着穿越时光直到今天的历程。如果状态完好，我想这些东西应该被主人所保留，而不该被最新最潮流的装饰材料所替代。快要离开时，再来看看位于门口的厨房吧。连保姆间都如此豪华。这个6平方的厕所更是透露了房子建造的年代。回到门厅，木头的椅榻，大盆的绿植，原木色的百叶窗，阳光斑驳地洒在金色的椅垫上。这样惬意的一个下午，希望你们都得偿所愿。最后，请大家猜一猜，这样的一座海边别墅，月租金多少呢？谜底在下一期看房系列揭晓。如果你喜欢跟着我一起看这样的槟城老房子，欢迎持续关注我。